咳嗽吃什么药？如薇医生特邀专家史弘洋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咳嗽是一种症状，我们首先还是要去查明这个病因，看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咳嗽。如果说我们想给患者去止咳的话，我们可以用咱们病人经常会用到的甘草片呀，或者其他的一些止咳糖浆呀，这些来去进行止咳治疗。但是一定要去在医生的指导下去做一些相关的检查，排除了一些肺部的疾病或者支气管的疾病之后，再去针对性的使用止咳化痰的药物来进行镇咳治疗。当然，如果说我们考虑这个患者是因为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的话，我们会给他使用一些抗感染的药物。如果说我们考虑病毒引起的，我们也可以去使用一些中成药去抗病毒治疗。如果说我们考虑支原体引起的，或者支原体的检查是阳性的话，那我们可能会选用一些抗支原体的药物，像咱们可能很多患者经常会口服阿奇霉素呀，或者是克拉霉素啊、红霉素这些药物来进行治疗。当然，就是我们知道咳嗽的病因很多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去在医院查明病因，在医生的指导下去用药，不要自己去不停的去使用镇咳药物，最后会耽误自己病情。